零基础学 IT， 月薪过万就来黑马程序员，黑马程序员成就 IT 黑马。那么今天的内容呢，主要以操作的命令为主啊。那么在讲命令之前，先去解释一些相关的概念。哎，就是第一个叫指令与选项。这个指令呢，我们可以称之为叫命令。那么什么是 Linux 的指令啊？什么是 Linux 的指令或者说命令啊？这两个词是一样的，所以我们后面呢，要么称指令，要么称命令啊。什么是 Linux 的指令？那么指令呢？在现实生活中也很好理解，指令就是一个人向另外一个人发出指令，就是一个人让另外一件人去做一件事情，对吧？就相当于在部队里面，上级向下级下达这个命令，那他必须得去做，那这个呢就是指令。那么在 Linux 里面的话，所谓指令就是绝大部分情况我们会在这个终端里面去输入一些东西啊，假设输入一堆啊，我不管这个东西能不能执行，它是不是指令呢？它是指令，但是这个指令计算机认不认识？不认识。就好比说首长向下面的这个士兵下达个命令，但是这个命令呢，随便说的，士兵可能没听懂，不知道要干嘛，这其实是一样的，但它是不是指令？是的，因为毕竟是上级说的话，所以肯定是指令啊。像这样的这个东西呢，在这地方写的这个就是指令啊，所以指令的含义就是指啊，是指在我们的 Linux 终端，这个终端呢我们也称之为叫命令行，在命令行中输入的输入的内容，在执行之前输入的内容吧，输入的内容就称之为我们叫指令啊，就是需要去执行的，按一下回车就执行了，这个呢就称之为指令。那么指令像刚才这个，虽然说它不会执行，或者说执行的时候呢报错，说 command not found， 就是指令没被找到但是呢它是指令啊，因为这地方提到了嘛， command 嘛就是指令嘛，说指令没被找到啊，这个就称之为叫指令。行，那么指令知道之后呢，那么后面呢还需要去知道另外一个概念，另外一个概念呢就是指令它只是我们所说的这个其中的一部分，它其实还有另外一部分组成啊。一个完整的指令的标准格式，那这个格式呢其实也就是我们 Linux 下通用的一个格式啊，通用的格式长什么样子呢？那后面的话我所有的命令行所有的命令行我都以井号开始啊，表示这个时候我要开始写一个命令了啊。所有的命令呢大概是这么一个通用的格式，就是我们前面有指令，指令完成之后呢，就比如说我要让别人去帮我买个东西，那么买东西这是一个指令，那你是不是得告诉他你买什么东西啊，所以后面你得告诉他需要买的东西，也就是说一个指令的操作对象对谁进行操作的，你得告诉他。那么买东西你告诉他买什么东西了，比如说买瓶水，那你是不是还要再告诉他再详细一点呢，你去哪买啊，对吧，这个水大概多少钱呢，对吧，让对方得知道，要不然的话这个操作呢是比较笼统的。所以呢在指令和操作对象中间有个东西，这个东西我们称之为叫选项。选项能不能不要啊？可以不要，就像刚才说的买瓶水，我不管你去哪买，你帮我水买来就行了，那这不是不是结果吗？所以这个选项呢它的确是一个可选的，以中括号表示可选的东西啊，这个呢是开发和运维这边的统一的习惯，就是跟计算机相关的东西，或者说大家在写文档的时候都会有这种习惯，你但凡是看到中括号括起来的这个东西，那说明这个东西可要可不要啊，这是一个写法啊。那么操作对象这一块呢，在 Linux 里面呢其实它也是可以选择的，就是说这个呢得具体看命令吧，有的命令是可以选择，有的命令是必须要填的。那如果我不写操作对象怎么办呢？它默认会操作当前的对象啊，所以呢这个操作对象其实也是可选的啊，也是可选的。那么这个的话就是我们 Linux 的命令的一个通用格式，后面呢我们所讲的命令 90% 以上都是这种语法格式，所以这个语法格式你一旦记住了，后面的语法就很好记了啊。
命令、选项、操作对象。然后后面呢，要需要说的就是这里面这个各组的问题啊。这个指令呢，一条指令里面只能包含一个指令的这个，我们称之为叫主体吧，要不然和上面这个容易混淆啊，叫指令主体。一个指令只能包含一个指令主体，不要包含太多啊。第二个选项，那么一个指令可以包含多个选项，就好比说刚才买水，你去哪买，给我买个什么牌子的水，这就两个选项了，一个是去什么地方买，还有个呢什么牌子，这就两个选项了啊。所以一个指令可以包含多个选项。那么操作对象呢，操作对象这一块的话啊，操作对象呢可以是多个，还是咱刚才买东西的那个例子，我一次让你买一瓶水，一次让你买一瓶水再加一包餐巾纸，可不可以？可以，反正你执行了一只指令了，买两个东西也是买，买一个也是买啊。所以操作对象可以啊，也可以呢是多个啊，也可以是多个啊。所以这两个一定要先理解好啊，指令肯定只能一个啊，指令肯定是一个的啊。那么例如那么需要呢让我们的一个张三同学啊帮忙去买一瓶水啊，买一瓶水和餐巾纸。那么前面的话我可以加个限定，帮忙去楼下小卖铺买啊，帮忙去楼下小卖铺买一瓶水和餐巾纸。那什么水呢？农夫山泉啊，农夫山泉，一泉两泉三泉啊，买农夫山泉水，并且呢买一包纸，餐巾纸，餐巾纸叫清风的吧。行，那么这个在这个指令中，在这个指令中啊，买东西是指令的主体，买东西啊是指令的主体，就是主要的一个内容啊，他要去买东西。那至于买什么东西啊，买的水和餐巾纸是操作的对象，然后呢农夫山泉，他老怎么老是这个泉呢？不是三啊，农夫山泉啊，是这个啊，不是这个，那农夫山泉和这个叫清风啊，清风这个牌子啊，清风是选项，也就是我们操作的一个选项啊。行，那么这样对应上的话，那么这一个命令的通用格式就比较好理解了啊，指令、选项和操作对象，后面呢所有的命令都是照着这个模板啊来进行操作的啊，所以前面这个呢先要去理解一下。好，这是关于指令和选项的一个概念啊。